就望下。哼！嘿，你傻狗！哦！吃药呀？嗯？不吃是吧？吃药呀？不吃啊？哒哒哒哒哒哒哒。吃药呀？这你别笑。要做一个成功的猎手，一定要学会如何隐藏自己。你有过狗的温顺吗？有过体贴吗？会叫爸爸吗？闻得出厕所的位置吗？洗过床单吗？世界上有人爱你，全让你在床上。过来，滚！来，握个手。啊，你好，真棒！你好，你好。嗯，妈妈很好，乖宝宝，谁是？大头熊猫咪叫，学狗狗叫，学个青蛙叫，那叫爸爸。爸爸，哎，好孩子。